2002年6月22日这一天，14岁的新加坡少女林心莹前往玉朗探望生病的爷爷，然而她就此不见踪影。事隔1年后，爸爸又突然接到女儿的神秘电话，究竟那天发生了什么事？心莹是怎么突然凭空消失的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美貌与智慧并重的小南。19年前，14岁的林心莹是新加坡协和中学的中二学生，在学校里大家都叫她 Tina。她的家位于蔡厝港某座祖屋。14岁的少女是正值青春活力的年纪，然而事发当天下午4点多，林心莹却呆呆地坐在家里的沙发上，一动不动地出了声。爸爸林文之见他在家里闲着，于是建议他前往玉郎探望爷爷。原来心莹的爷爷已经有一段日子患病在家，于是爸爸就对女儿说：“爷爷一个人在家养病，你放假应该多去陪陪他。”乖巧的心莹听到爸爸这样说，立刻起身打电话到爷爷家。爷爷一接起电话，听到孙女要过来陪他，也是很高兴。随后爸爸就对女儿说：“那你就在爷爷家住一晚吧，明天我会开车来载你回家。”就这样，心莹简单的收拾了行李后，就一个人出发去爷爷家了。临出门前呢，还挥手和爸爸道别。然而，这也却是爸爸见到女儿的最后一眼了。时间不知不觉来到了晚上，这时心莹家的电话响起。爸爸林文之接起了电话，原来是爷爷打来，但让人没有想到的是，爷爷却说心莹还没有来到他家，因此十分担心他是不是在路上出了什么事，于是打电话给儿子。爸爸林文之得知这个消息时，还以为是女儿一时调皮去了其他地方，赶紧打给了自己的其他亲戚朋友逐一询问，谁知竟然没有人知道女儿的消息。他感到非常的错愕，最后只能报警并通知了女儿的所在学校。爸爸事后在录口供时透露，女儿失踪前身上仅有数十元，没有带走任何衣物，而且护照还在家，完全没有离家出走的迹象。爱女失踪后，爸爸林文之自己印了7000张寻人传单四处张贴，但警察也没有任何女儿的线索提供给他。因此，在新加坡找不到女儿后，他一路北上到马来西亚的槟城、怡保，甚至到泰国边界寻女，搞得他心力交瘁，自己的工作也受到极大的影响。由于寻人海报上留下了林文之的联系号码，因此在女儿失踪3个月以来，他每天都接到数十通骚扰电话，但没有一通是提供有帮助的线索。甚至有些人还故意告诉他自己的女儿已经遭遇不测，这让他的心情更加糟糕。回想起当初是自己看到女儿在家无事发呆，才让他出门去看望爷爷，尽一下孝心，没想到竟然会让自己的女儿从此人间蒸发。此时的爸爸林文之非常后悔自责，觉得是自己害了女儿。可怜的是，本来身体就不好的爷爷，在事发隔年的10月28日病逝了。日夜盼望孙女回来的爷爷，却终究再也等不到那一天了。爷爷病逝后那家人就在报纸上刊登了讣告。没想到这时爸爸却接到了13通相信是失踪的女儿林心莹打来的电话。据悉，当时在爸爸林文之接电话的时候其他6名亲戚也在现场，大家都能认出这是心莹的声音。然而在电话中，对方却告诉他们自己不能透露他的所在地，只说当时的那个地方很黑暗。那么心莹在电话里所指的黑暗，到底是说没有灯光或是阳光的黑暗，还是在说这个地方是个黑暗的世界，他不能说出真相，否则性命不保呢？根据当年报道，调查发现这个电话是从巴西利的一个住家拨打的，但警方过后证实林心莹不可能从这个地址拨打电话，那么有可能的是这个电话号码应该是个网络电话，所以才无法查到确切的地址。至此，心莹又失去了有关她的任何消息。
在林心莹失踪3年后，爸爸林文之仍然不想放弃找到女儿的希望，于是他决定悬赏3万元给知道女儿下落的人，但仍然一无所获。心灰意冷的林文之无奈于2010年，也就是女儿失踪8年后，通过律师申请了女儿的死亡证明。根据了解，林心莹呢是林文之与前妻所生的孩子。离婚后，林心莹就跟着爸爸一起生活。而当林文之在婚后呢，又与时任的妻子生了2男1女。然而，悲剧的降临让这个原本幸福美满的家庭破灭。自从女儿失踪后，爸爸非常焦虑，并且再也无心上班。于是他决定集中所有的精神寻找女儿，并把其余3个孩子交给妻子照顾。但由于妻子当时坚持外出工作，经常很晚才回家，无法照顾好孩子，令他很不满。然而，林文之的妻子则声称丈夫走遍新马泰，到处寻找爱女。他的工作不但没了，家里5口人的生计也成为最大的问题，所以他逼不得已才外出工作。然而，辛苦赚钱养家糊口，却还得不到丈夫的理解和心疼，自己觉得实在太过心酸，所以没过多久呢，2人就决定离婚了。在这起失踪悬案里呢，让人最不解的是，当年在爷爷父告刊登后，林心莹竟然能够知道，还打了13通电话回家。从这个线索来看，可以推测出心莹当时的位置应该离新加坡并不远。而他又声称不能透露地址和行踪，极有可能他是被人胁迫或阻止，否则一个14岁的女孩离家那么多天，加上疼爱自己的爷爷又过世了，怎么能做到不想家，永远都不回来呢？还有奇怪的是，掳走心莹的人是谁？他们胁迫女孩的目的到底又是什么？为何又会让她打了这么多通的电话？事发至今19年过去了，没有人知道心莹去了哪里，也不知道她在去爷爷家的途中发生了什么事。这起失踪悬案不仅留下一个又一个的问号，也再次警示着我们随时注意安全和警戒的必要性。因为治安再好的地方也是有坏人，平时父母也可以多加灌输和提高孩子的警觉性。今天的影片到这里结束了哦，再次感谢你的收看和支持。小南的频道呢，终于突破5万的订阅数啦！不知道你是什么时候开始订阅小南频道的呢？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。其实有什么故事想要我说的，也可以留言。不过有一些的资料真的太少了，所以没有办法说。那我会尽力的。然后也很谢谢我的一些男粉，就是每次一上新的影片就会看到他们啦，我几乎都把他们记住了。你们的支持就是我的动力，各方面也是努力调整中啦。那还有许多影片也加了英文字幕，那只看中文字幕的观众朋友也可以点击这里关闭英文字幕哦。最后的最后，小南现在每个星期都会更新3支影片啦，还没订阅的朋友记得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拜拜，么么哒。